手游酷玩。鳄鱼小顽皮爱洗澡，第一章第十关就是艾丽关，帮艾丽获得更多的蒸汽。这里的话明显需要上方的水源先引到下方，但是我们需要先把蒸汽吃上这个鸭子，然后再把水源放过来。因为一旦水源放过来的话，这个通道就被关闭了。好的，可以放开水源。出现了一个特殊关，这个关卡是随机出现的，神秘鸭，开始，巨型神秘鸭，超强，需要吸收很多的蒸汽，蒸汽放过来，这个水源流失就流失吧，无需管它，迅速吃满，左边的蒸汽也不要忘记，然后这边的话把水源放下来。成功过关，帮助艾丽获得更多的蒸汽。前往下一关。这一关的话是禁止通行，不能让蒸汽碰到我们的鸭子。所以说先把这边封死，这边的话看看里边是不能走，咱们走通剑吧，贴着这个石块啊，一定贴着墙壁开一个洞口，让它冲上来。好的，这个位置不错，只要稳住即可，就是紧贴着鸭子比较危险的，完美过关。这一关倒置关，蒸汽的话是明显正常是向上走，但是我们这个室内倒过来了，这个位置也是有所改变的，左边流出很多的蒸汽，然后把水源放下来，这个时候咱们一定要开凿蒸汽这个方向啊，一瞬间把蒸汽拥到上方，这样的话水源也是走入下方，过关，将蒸汽引入艾丽的机器中，吹出动物音乐，成功过关。更多更好玩尽在手游酷玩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